连假第一天，我们又出发前往露营。我们现在已经抵达苗栗公馆，我们现在要先去全联补货。越往南部走的时候，天气越来越好。现在已经是个大晴天，我们要去分享露营区，所以我们等一下就分享给你们。来，这里就是到了清安豆腐街老街，就是常露营的人应该都会常常经过这里。经过豆腐老街呢，要继续往前走，就到我们的营区喽。好，到这边呢，右边那条上去，就会进到温泉区。然后这边就会开始爬山，路也是比较小条一点，不过都还算好走。家庭有此境。所以我们是家庭这种，这边景不错啊，高点，它有小木屋我们已经抵达分享露营区，现在要倒车入库。我们是家庭区。你好，好，谢谢。位置在底下哈。好。这里算高点哦。我们营位旁边有一棵樱花刚好开了。对啊，很棒。那我们就搭在那边，这里的视野很不错就是在高点，然后很开阔，超赞的。我们已经到了，我现在在樱花树下，一来就有樱花可以看。对啊，它这个应该只有3层啊，花苞才刚开而已。刚开，对啊，刚开没多久。我可以不要搭帐了吗？你要在那边看樱花，那我帮你搭个椅子，你在那边坐就可以了。好，我就坐在这里，有某人搭帐。兔兔的帮助，我才可以把帐篷搭起来，不然我搭不起来。知道兔兔的重要吗？还不定起来。还不定起来。我们的位置就是这一个，然后这边的景是这样子啊，对啊。对。不错啊。这样有背光吗？下面是景观区啊，然后我们这边是景观区，我们是家庭区，还没搭帐，还没搭帐，带你们看一下营区介绍。言归正传，所以嘞，好天气，好想在这边就直接躺着，很舒服准备搭帐。这一项就是我们这2天的柴火跟炭精，我们的晚上取暖就靠它了。我们现在已经搭完帐了，布置得很温馨。今天是连假的第一天，来这里就是要 chill， 而且我们现在是在一座深凹里面，眼前望去就是一片深山美景，漂亮，很漂亮。重点是这边，我现在就是在樱花树下，而且从我们帐篷里面看出来，很漂亮，就是欣赏着樱花跟山峦。美景很不错，对，如果我的帐篷可以搭在这里的话，更棒了。这边是斜坡啦，对，这边是斜坡，没办法搭。我觉得这一个我们所在的这个位置很不错，蛮宽敞的。家庭区。对啊，家庭区，没办法。一帐包区。而且我们这个营区里面最抢手就是家庭区跟下面的景观区。真的这个家庭区很可以哦。天气怎么样啊？大太阳。对，北部跟中部的天气真的差很多。出门前是下雨，然后越往南部走就是，天气怎么越来越好，而且有一点热我穿着毛衣，我想说很冷，我穿着毛衣，希望就是日夜温差不要这么的大。刚才我搭帐的时候还穿短袖呢。对，他现在穿短袖，而且寒流来我怎么一点都感觉不到寒流？晚一点就知道了。对。可是这个营区感觉蛮大的。这个营区的话，它是算很久的营区。很久的营区。怕介绍起来有点累。不会，我们明天
就知道了。每天就知道。而且它路况很好走，然后泰安豆腐街往上走，路况都很好走，而且会车其实也不难，都很 OK， 一下就到喽。山路短短的啦，短短的山路，几分钟就上来了。这个山头都很多营区啊。对啊，这个山头很多营区。我们录了不少哦，在这边录了很多次哦。对啊，对这边的路是很熟悉啊。很熟悉啊。因为这边的营区也算是很久了。对，至少4、5年以上。重点就是说，今天你没有发现没有很多人吗？对啊，会是因为连假第一天，所以大家都出国，所以重点是，现在退了吗？退了吗？不会。露营退了吗？露营热潮退了吗？是因为连假大家连假出国，因为连假9天，开心的日子即将开始。因为我们这一次满满的3天。哦，对，对，我们这次录了3天，6日1，对，回去就是打扫、除夕、过年喽。假期开始。来大湖一定要吃个草莓。你们现在摘什么？巧克力酱哦。这样好吃吗？试看看。甜。甜。这是什么？看，过年就是要来刮刮乐。我买了2张，头奖会不会是我呢？你买这个多少钱的？这200块的啊，它最高是200万，400万。200万只有一个而已。200万只有一个，是这样吗？对。你看连刮都不会刮。对啊。来刮刮乐喽！就是手有点那种。这个要绕一圈吧？对啊。就是你上面有很多号码，下面只要有这里第一局200块，有4个号码都中，你就中200块。所以我的目标是这一个。金额周围的号码，100万。你是上面金额周围的号码？我要这1万哦，我要这个200万，拜托让我中一下吧。跟我讲，就是它的金额周围的号码都有中到你的号码，对不对？对，才有中该金额。结果如何？GG 的。GG 的是都没中啊。都差1个啊，很呕哎，都差1个。讨厌！你看，我们买2张而已，有些人很多人都是买2本，2本，好吧，我们就认真工作，努力上片，大家支持，我们就不用刮刮乐了，就不用刮刮乐了。这么小只没办法劈啊！为什么那么小只？它都是小只。你现在要干嘛？我要来把那个焚火，我们烧了炭精，把它倒出来，应该已经红透了，差不多，非常红了。现在呢，我刚才已经把那个焚火啊，就是炭精跟木材把它烧起来，用这个起火大师。然后呢，其实真的很方便啊，就不用去真的把它那个什么，用喷灯一直把它喷延续的这样子喷，持续很久。那其实就是让它这样子，下面火苗点起来之后，它就自动会整个烧起来，就放着不要动，这样它就很快的它就烧起来。而且今天又有风，它整个火就很旺。那我现在就要来把这个炭精倒出来，超红的。哦。等一下，那个快的都。夹子帮我夹起来。所以现在它就整个都烧起来了，红红的这个就是炭精。喷火了。
晚上就靠它取暖了，超赞的。今日晚餐简单吃拉面，而且它这个拉面是我团购的，它很特别的是它的酱包啊跟拉面都已经配好了，我再加一点点的肉，我自己另外再买叉烧肉，因为它是叉烧豚骨拉面。刚刚发生了灯坠灯了。坠灯。而且你知道我坐在这里啊，刚刚焚火完，吹过来的风都是温暖的暖暖风，很舒服，所以我现在就要来煮晚餐。哇，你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烤香肠，哎，像不像那个餐车在卖的，挂着。餐车是那个什么西巴拉吧？超赞的。啊，来烤起来，虽然也没有温温的。哇，香肠，我忘了，这个就是烤香肠，来个西巴拉吧。西巴拉。西巴拉。啊。过年就是要玩西巴拉，有了才有。对，很香哎，有滋滋的，有没有听到声音？可以啊。烤好了耶！你看烤的，这次烤的比较漂亮，第一次烤的比较焦一点点，我有把焦的剪掉。第二次很漂亮哎，你看蒜头，哎，很对味呢，有勾渣味，漂亮啊，可以吧？可以耶，好吃，要比较好熟。手工香肠，超赞的。早安，今天起床，天气阴阴的，真的有寒流来的感觉。没有太阳底下，就是会冷，所以薄外套还是要先穿着。日夜温差真的很大。我昨天晚上看到9份，这个没。昨天我们现在是算山凹里面吗？对啊，就是有个小山坡的感觉，就对面的营区晚上都会亮灯，仿佛来到9份的那种感觉，灯火通明。对，很漂亮就是有在山城里面的感觉。因为这边的营区非常的密集啊，所以说你会晚上发现它灯火通明啊，所以看那个对面的山坡，整个就很亮。而我早上起来上厕所的时候啊，这里有一个那个起雾飘飘的感觉。用那个小云层。对啊，虽然没有到云海，可是它的小云层就是有一点点的厚度。其实早上还有点太阳，有阳光，可是不下雨都很好。没错，我就很满意了。等一下就要来享用我们的丰盛早餐。这次我有带了一个小圆煎饼，等一下来煎煎看。就是把它撸出来。刚卡进去之后，它是直的，你是这样子斜着敲，斜它就是整个跑掉了。你要直的时候，你要直的下去，直上直下。所以说你在拉的时候，你就要靠近身体这样子。它一只手不够力，你就2只手这样直上直下，知道吗？好，
哦，有没有？漂亮。前几天来这一次录影之前呢，我去买了木头，然后去买木头的时候，顺便逛了一下，看了一只这个手斧，这是 KDN 的小的那种造型手斧。后来挑了这一把，是因为它真的很好看。它除了好看之外呢，握起来也蛮好用的。它这个重量540克，那时候有想说要不要买大只一点的，大只真的太贵了，我们就买一只比较携带方便，而且小只小巧好用的就可以了。因为我们的木材大部分都已经是成型的那种小只的木材，那顶多比这个再大一点而已，所以我们不需要太大的斧头。那这种小的斧头就可以简单的把它劈成小片，就可以烧柴。没有上次我们跟马克那一只，然后他拿的那一只好用，他的那只比较好用了。可是我们这只就是比较稍微便宜一点，小只的比较适合小朋友拿。所以我们买小只一点的，也可以让小朋友来试试看劈木材的乐趣，就可以让他们去玩玩看。我本来有看了一只就没有牌子的，那更便宜，那一只大概500-600块而已。可是那只又比这个轻，太轻的话反而会不好砍，所以它还是需要一些重量，斧头需要一些重量才比较好砍。它还有附一个皮套啦，这样子个钩环这样挂起来是蛮有风格的。有了，赞哦！就是这样子好用。嗨，我现在要来营区介绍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你从这个方向，这个方向是从泰安上来，这个方向就会先看到 A 区5帐，它是雨棚区。那经过 A 区呢，就会到达门口了。门口就是分享露营区。它这里很特别的是，你过来的路上会先经过 A 区，然后再来经过 B、C 家庭景观跟山南区。还有一个地方再往下走，会到达香樟区跟秘境区，所以它有3个路口。那我们现在前往 B、C 家庭景观山南区走。一进来就到达 B 区，我的左手边，它是8帐，有没有报去？哦，它是8帐。那我们它里面有厕所，我们先去看一下。走，地上的瓷砖都有帮你分好位置，然后它分左右边。对啊，这一区蛮大的。它的厕所啊，可以到 A 区，可以直接从那边下来，然后 B 区从这边。它这个有写雨棚区专用所以它这个是 for 雨棚区的冰箱。它洗澡的空间都很大，然后也有层架，给你放衣服，可是没有卫浴用品要自备，所以它是1间坐室、1间蹲室、2间卫浴。它都是干干净净的这样简单配置，可以说比较阳春吗？那我看另外一头，它这个是什么？有卖鸡蛋糕是真的可以点吗？有外送饮料，因为这边离下面很近，离那个清安豆腐老街很近，它可以叫外送。另外一边也有也有1间坐室、1间蹲室，跟卫浴2间卫浴，所以两边的配置是一样的。那乘以2，然后后面就是小便斗。从厕所的角度往 B 区看，就是大大的8帐，空间很够。好，我们继续往下走。往下走呢，你会先看到小木屋。它原本是西区，可是因为西区它现在没有卖，可能再整治变成小木屋。而且我觉得它如果再卖小木屋，应该也很好看，因为它都有一些花花草草的装置，很有家庭的气氛。3间的小木屋，第1间它就是山南居。我带你们来偷看一下，人家还没开放。里面是2张双人床。感觉好像不错那我们去看一下那一间，这比较好。这一间的小木屋，因为它看进去就是山景。这里面还有个沙发，是卫浴在里面。这一间不错2张双人床，还有这边小客厅，卫浴在里面。哇，好有气氛有冷气。对啊，这个不错。重点它还有一个很贵的鹿角蕨。鹿角蕨，你有
发现一个鹿角蕨。对啊，鹿角蕨。对，然后那边有个洗手台。对，而且它这边旁边也可以就是玩啊，我觉得它这个设置出来这样应该很不错。看你后面的景。哦，这是我们的帐篷就在下面。帐篷、樱花，这里 view 不错哎。再往下走，来到了家庭区一帐包区。这一区我觉得空间很够用，可以一帐最好位置 ，view 也不错。西溪山下得去，前面还有很大的空间，还有个停车空间。停车空间呢，可以跑跑跳跳的地方。樱花树下，焚火哦，不错哎。家庭区的这边路上可能会有一点陡坡，所以你自己那个倒车入库的时候要小心。这边有一个高低落差，我来示范给你看。会，有看到吗？所以你要示范跌倒嘞。它在家庭区的对面有2个观景台，不知道是卖还是不卖。目前是没有，在地图上是没看到。那个平台是没有看到。平台没有看到。那这里的 view 就是让大家来这里看欣赏美景。景观平台看下去的 view 很好，你所有在这个大营区里面的位置都看得很清楚。对，家庭区的厕所就跟景观区用同一个。那厕所的前面就是景观区，有4帐。我们先来去看厕所。家庭区跟景观区的厕所呢，它这边就是左边全部都是洗澡的卫浴，有3间。那中间是冰箱，那这边就是洗手台。右边进来呢，这边也是3间，都是厕所。那这边就是一个坐式，一个蹲式，都很干净。不过这边就是只有2间而已啊。这个第3间，我发现它只是个储藏室，它还没做好。那后面呢，就是小便斗喽。然后再绕一圈回来呢，这边就是浴室啦。浴室3间，一样大间，那就是一样简单朴素。好，兔兔交给你。景观区有4帐，它算是木帐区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这边看下去的景。它这边的木栈板尺寸有分哦，这一个现在有人搭的绿色，这个是300×628，然后我所在的位置跟算过去左手边这3帐都是400×628，那你的帐篷就要配合你的帐板大小，所以要算一下哦。一个300×628，3个400×628， size 不一样哦。那这里的景更辽阔一些了。400×628比较窄一点，可是它旁边有多了一个小小的小空间可以给你使用。那可能顶多就是运用天幕可以用。天幕，一般的帐篷。小桌子也可以摆啊。对，小桌子也可以摆。我们要继续往前走到香樟区跟秘境区。那我们这边里面是可以用走路的。那它的入口处就是刚刚一开始介绍那个车子要往马路的100公尺处。那在转弯处这边呢，有一个戏水池。可是现在没有水，旁边还有一个座位区，这个还可以。好，继续走。山南区3帐包区，空间蛮大的，有一个摇椅，2个洗手台。那因为它是3帐包区，所以呢，它有一个专属的卫浴厕所跟冰箱。那它的卫浴厕所呢，一样。简单的卫浴跟一个坐式的厕所、洗手台，那后面肯定就是小便斗啦。山南区，在这边就可以看到山南景色，然后它是单向的，从上面下来，停这里之后呢，你要离场，再从这边直接下去，从下面的出口出去。继续往下走，会抵达秘境区5帐。它秘境区一入口就是樱花等着你进门，很漂亮，这个盛开哦。那秘境区一进去，樱花树下就是厕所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厕所，先看到的是小便斗，单侧的1间坐式、1间蹲式、2间卫浴。它的虽然很阳春，可是它都保持得干干净净的。然后冰箱在这里，那就是5帐。那我们继续往下看，好，我们从秘境旁边这边下去，看到一个大大的香樟树，有没有？
樟树超大，超级大。它下面呢，5、60年的樟树了。那下面就是3藏包区，可以厕所看到吗？一样单侧，一间坐室，一间蹲式，2间卫浴。那3藏包区旁边也有樱花树。对啊，汽车路口就是要从那一条进来，然后手指方向。对，进来之后在这边搭帐，那秘境区就要绕这条路这样子上，然后绕到营区那边去。好，香樟区就是这么大。哎，香樟区有樟树、樱花树、落羽松哦，可是它就是欣赏树，没有美景。它前面就是竹林。好，我们步行完毕，介绍，请看空拍。现在起大雾了，雾蒙蒙的一片白墙。我们刚刚趁着起雾之前，先去洗了热腾腾的澡，温暖了许多。等一下要来焚火家煮晚餐，我已经备好料了，就在我的眼前。选择火锅做晚餐，而且天气很冷，吃火锅正适合。那我们今天还是吃火锅啦，因为天气实在太冷了。对，而且又飘飘雨了。对，飘雨加起雾，湿气蛮重的。很重啊，89。焚火咯。你焚火，我煮晚餐，然后再结合在一起，暖乎乎。已经是白茫茫的一片，现在汤还要白色的，对，到底是怎样？外面白墙，里面也白锅。是不是？起火大师。看到我在这里跟你们要说声晚安，就知道我多么的不想出去。现在还是雾蒙蒙的一片，白茫茫的，雾气很重。雾气很重。我们刚才已经吃完晚餐了，今天居然把食物销售一空。吃完了，很棒吧？没有留食物带回去。对，我们把炭煎烧红之后再拿来这里，所以我就不想出去了。不是，是这2天录起来就觉得早晚温差大。如果你在太阳底下的话，
它是温暖的，可是一没有太阳你就会冷，因为现在还是有一点飘飘雨，就有点飘进来的那种感觉。这2天的风都有点大。对，风大。风大你就会觉得更冷。对，因为冷风吹来。这是布丁口味的，所以味道就是布丁味道。它好吃吗？热的布丁。早安哦，各位，听这声音好像有点不太妙。没错，外面正下着大雨。第3天了，寒流来袭，又湿又冷。现在时间7点半，而且温度才8.5度而已。重点是今天的风有点大。大家早安，现在早上7点多，不过天气实在是很不好。我们昨天晚上那个风就很大，跟台风天一样，太恐怖了。这种天气跟昨天真的是天壤之别。看来今天可能要收湿帐，帐篷就是湿哒哒。现在睡帐要先把它收掉了。外面天气还是很糟糕的，我们只能躲在帐篷里面吃早餐。现在温度很低，只有不到10度，很冷。早安，看到我一脸憔悴的样子吗？就是我没睡好。昨天风超级大，好像刮台风一样哎，我就觉得我好像有被吹起来那种感觉。风超大，刮台风，然后雨又一阵一阵的大。我起来巡一下，凌晨3点的时候，3点，然后上厕所，我们的东西被吹到厕所前面去了，因为我们的桶子被吹到厕所前面去了，把它捡回来。没睡好，前2天都还可以耶，有太阳。不要看说什么风大雨大，其实很冷呢。很冷啊，我刚刚看是9度而已，9度而已，比昨天还要冷呢。昨天对寒流。哦，真的是温度像溜滑梯一样，咻咻咻咻一直往下滑。下面满满的一束一束的樱花，还不错哎。就在这里欣赏美景好了，看着人家收帐。现在就来小小的营区分享，我觉得这个营区分享露营区，它是属于大的露营区，它这样加起来应该有20-30帐吧。哎呀，然后我们是在家庭区1帐包区，我觉得这个空间也很够，每一区的空间都很足够。虽然它的厕所比较阳春，可是它打扫的都很干净，而且每一区它都有自己享用的空间，不会互相吵到，我觉得这个很不错哦。而且加上它这边的景，你可以看到梯田式啊，别人的营区帐篷啊，还有美景，我觉得这个景也很 OK。还有观景台，你可以坐在这边享受美景、放松，我觉得是一大享受。如果你是3天，然后可以利用1天的下午，可以去豆腐老街逛逛，因为它这里离豆腐老街很近，几分钟，10分钟就可以到了，可以啊。逛逛营区，逛逛老街，再回来休息，也不错呢。
就是放松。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拜托订起来，请帮我们多看一点。再见，下次见，拜。Way back a year ago